去找搭帐篷的位置，然后先起，人超级多。满头大汗，好热好热。大宝唱一下歌。我陪你吃饭喝酒，赶走寂寞，想说什么你就说，到最后你要给我一个笑容，天天开心哦。要电话的原因就是因为你没有穿奶罩。哪有啦？你有穿奶罩，但你没有把奶罩穿在外面。他今天谁要我选安怎？你就是在爱作秀，你看作秀啊，作秀。内用啊。你要怎么随便走，走到门口都慢慢走。用搓可以搓掉。今天是第2天，我们要去台中摇滚乐季。好，这样飞好多这样。哦，其实我想说为什么要自言自语？
杀了，张做起来了，追梦少年穷了，跟着芒果酱就不了，艺术就给杀了，商品做起来了，追梦少年穷了，跟着芒果酱就不了。夏夜晚风轻轻吹，又到了离别的季节，是你心上的喜鹊，都叫我别再留恋。你是山里的百合花，那香味让我好晕眩。夏夜的晚风轻轻吹，我也该向过去道别，但怎么看到月亮，我终究还是想起你。突如其来的心悸，打乱了我的夏季。然而这金黄的秋天，风轻轻吹动了湖面，而我在回忆里面失去了知觉。夏夜晚风，夏夜晚风，吹得我心好痛，怎么我的温柔错过了你的触摸？夏夜晚风，吹得我心好痛，痛得我不知所措，而我也无处可躲。战胜，阿基里斯，我喊了痛1万遍，你怎么就先死？战胜，阿基里斯，你怎么还没等我成为英雄就先死？战胜，阿基里斯，只能出场了你的高拳。怎么那么可怜？真的，朱阳说你们什么时候回来？不赶快回来！我快疯了，那雨好大，我要坚守一个人去一个那种。我们现在要离站，那我们因为怕下雨，所以我们要这样子的设计。Construction。那我行李可以挡在这吗？好累哦！不累，这里是什么？我他妈要死！我脖子好酸，不累但是快死。到底在忙什么？因为我以为他是讲小馄饨的。这一段不会剪进去。我们到台北了，再次验证史上最强的膀胱就是他的。还是喝了一大杯他们会，竟然他妈的不会尿尿，最强的膀胱。简直就是震惊。超累，真的第二天真的是不行。可是我跟你讲，你根本就没怎么在动，说真的。拜拜。对啊。